Rock 的东西。那因为时间很短嘛，我想简单介绍一下。那大家，我觉得到这个时候虽然已经很多年了，那有的人还是不是很清楚，就是我们跟华硕有些关系。我觉得这个时候大家都是玩家，我可以做一些澄清这样子。那就是说，我们这一次，我们华擎呢，其实当初华硕投资的一个子品牌啦。那你也知道，有些品牌就是要主打一些比较低价的平价入门的客群啊。那有些可能会做一些比较 high level 的客群。那就像是 Toyota 跟 Lexus 一样，那就是会有不同的客群，会有不同的那个。哎，等一下，不要这样子，不要这样子，我们都自己人，好不好？然后，我讲错的地方，马上等下就上来吐我槽哦。那华硕跟华擎那个时候是这样子的关系啦。那后来大家知道，就是华硕跟和硕分家嘛。简单来说，可能华硕就是搞品牌，那和硕做代工。那后来我们分家了以后呢，华擎就是何去何从呢？我们就被分去了和硕那边。其实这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好事情啦。就是说，譬如如果我们跟华硕一起的话，譬如他们会有些 model 会互相冲突到，我们就不能卖这样子。那既然我们分家了，我们既然是一个竞争对手的关系，我们就可以互相砥砺对方的产品，是不是这个样子？你笑得好可怕。对，就是大概来讲是这样子。所以说，我们现在华擎跟华硕有没有关系呢？可以说几乎已经是完全没有关系了。就是我们是做我们的，他们做我们的。当然，我们产品线会有一些他们做我们的。哎，不要乱写，他们做他们的，我们做我们的。对，不要讲。对，不好意思，反正就是大家都是好朋友的关系啦，这样子。那所以说，不要说什么我们华擎是华硕的小弟啊之类的。虽然我们当初成立的时候可能是这样子，那我们现在走出自己的路啦。对，那就是之后我们现在也推出很多我们自己的产品，包括像是我们8系列啊、9系列啊，当然还有今天我们 Intel 的2011X99系列，我们一直都有推出各种不同的系列来因应市场的需求这样子。像是譬如我们还会有做工业电脑的部分，我们在准系统的部分也有琢磨这样子。那等一下我会跟大家稍微讲一下。对，我们有各种不同的系列，然后就是我们这个是我们台湾品牌的排名啦，就是说，毕竟我们还是一间很新的公司，就科技厂来说，真的非常的新。那我们也在努力争取我们的一些市场市占率啊排名，像是我们在2013年的时候，在台湾品牌就拿到24名的成绩，还有进步的空间，没有说是这个样子，但是就是加油嘛。那也希望就是大家多多支持，任何好与坏，就是欢迎跟我们说这样子。那我想大致讲解一下，就是我们目前主机板分成了几个系列，就是我们一般来说会分成3个系列的主机板在市场上卖。比如说，就最右边这边的是 Fatality Gaming Series， 这个系列呢，主要就是主打玩家啦。那大家玩家就喜欢黑红啊，这样放在侧透的机壳里面很帅。那包括里面有一些 Killer LAN 啊，Mousepad 都是一些对于玩家来说会需要的功能。那我们都会把这些玩家比较需要的电竞需求的，把它做在这个 Fatality Gaming Series。那对于一般的玩家来说呢，我们会做在一个 Dream Series， 这个是作为一个 Mainstream 的产品这样子。那另外这边当然也是耳熟能详，就是由 Nick 来处理的一个超品系列 OC Formula， 我们主打就是一个极致的超品这样。那关于用料那些的我就不讲了，反正大家都好朋友，各讲各的，也没有什么好讲的。对啊，那就是我希望让大家了解一下我们这个华擎的一些事情。那华擎虽然在台湾还有一些进步的空间，那事实上我们在全球方面还是有一些不错的佳绩。譬如说，这是真的有报道的哦，就是根据韩国那边媒体报道，我们在韩国这边市占率是第1名的，这是2013年的情况。对，那包括还有其他品牌，那我们 ASRock 在韩国市场上受欢迎，包括甚至韩国电竞产业很风行，大家也知道。那他们就很喜欢用 Fatality 系列的 gaming 主机板。对，那包括像是在日本的部分，我们也拿下第2名的好成绩。那当然第1名是知道的。对，那我们拿下第2名也是不错啦。那我们人要往前看嘛，对不对？我们前面既然有个巨人，我们就要想办法超越他，这就是我们的目标。对。好，那大概就讲一下，那这个得奖的部分就这样子啊，反正大家都是讲各自的。好，那接下来我讲一下啊，谢谢，不好意思有点重，谢谢。就是这一次我们主机板就是2011的是做 X99 嘛，那我们这次做的是目前市面上看到应该是第一款啊 Micro ATX 的主机板。那它强调当然就是因为有些玩家他需要极致的效能，
但又希望有极致的小的体积，可以做一个小钢炮的系列。所以我们这一次推出的就是 Micro ATX 的主机板。那当然它的扩充性一定没有大板这么强，但是如果你可能只需要可能 2way SLI 啊，或是觉得4条 RAM 就很够的，我们主打就是这个玩家。当大家都在大板里面做厮杀的时候，我们就希望切出一条不同的路，会在小的主机板上面，就是 Micro ATX。那目前我们规划在台湾市场这边的 X99呢，还会有更高阶 Workstation。那它就是包含支援那个 server 的机柜，它可以放在里面，然后支援 ECC RAM 啊，128GB 的记忆体这样子。那另外可能因为价钱有限的玩家，我们也会推出一个 Stream4 系列，就是比较平价的系列，让玩家可以体验一下 DDR4 还有201的快速这样子。那大概就是这样子。那5分钟很短。那如我们在外面有摊位，如果对产品有任何问题，或者想跟我闲聊的这样子，因为我以前也是编辑出身，那大家就是互相聊天、互相切磋嘛，这样子。哪间杂志社？哪间？以前在问题好犀利，没有啦。以前在那个电脑 DIY， 所以以前我们也举办过活动嘛，所以我觉得台下很多都是熟面孔这样子。那欢迎就是大家多多联络感情这样子。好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。在这